国中教育会考首度实施，在嘉义考区缺考率是全国最高。原来是有私立学校的学生已经直升高中部，干脆就全体缺席。而首度加考的英听虽然是不计分，却有6个市场的 USB 故障或是其他的原因，让考生作答受到了影响。而教育部长蒋伟宁表示，不排除明年会改用学校的广播系统。把握考试前的时间，许多考生再看一遍补充资料，而且进了市场不到铃响绝不交卷。因为要考好学校，所以要写完，就可能因为一题就上更好的学校，你也不知道。一题的分数会不会影响志愿顺序还很难说。不过除了小心作答，考生不想因为无心违规被扣分。教育部统计，今年全国有458件违规案，提早翻题本、提早作答与带非应试用品最多，计2点。以基北区为例，2点扣会考总积分2%，就是0.6分。避免自己出包，全台却有6个市场在考英听时发生 USB 播放器故障或提早铃响，影响作答。幸好今年英听不计分，家长和考生没有太计较。我们是不是可以还是回到比较用广播系统？各个学校广播系统有的现在不错，有的是不太好，有的比较老旧。全面去做一个完整的检视以后啊，我们用一个专案的方式，务必在明年的时候。它绝对不可以发生有任何一个考场说因为操作上出了状况产生问题。不排除明年英听改用校园广播系统。教育部也发现嘉义考区缺考率偏高，协作测验全国缺考率1.78，嘉义却是6.77。经查，原来是不少直升高中部的私校学生缺考。部长蒋伟宁除了呼吁校方务必让学生参与，也别无他法可管。记者林小慧、殷磊琪台北报道。